好，为了要做好防疫的措施，秀林乡公所在6月1号启用了乡境内的各部落出入37处设置的检测站，那么进行十连制以及量测体温。那么秀林乡长王玫瑰也前往视察各个检测站执行的情况，来共同维护美丽的秀林家园。秀林乡公所在5月27号村长村干事联席汇报当中，秀林乡长王玫瑰宣布，从6月1号开始，在秀林乡境内37处的出入口来设置检测站，针对出入的人车进行量体温十连制，来防止疫情进入部落。6月1号一早，秀林乡长王玫瑰则是前往秀林村富士村的据点来了解执行的情况。由于是第一天第一次执行，大家还不是很了解动线的检测工作，秀林乡长王玫瑰也和大家做好沟通工作，让工作能够顺利无虞。我们很配合我们秀林乡公所，尤其是我们的乡长，这个市政防疫的动作，我们当然各村的村长，包括部落的主席，包括事务组长，包括连长，包括各的部落的村民，大家都努力在一起，团结，为了自己的部落，为了我们自己的健康，不要受外围进来的，防疫的病进到我们部落，所以说乡长特别交代我们秀林各自部落的这个防疫动作，所以说我们各部落出口入口都设立这个防疫站。因为我们这次的人力几乎都是部落的族人，所以他们在操作上面，我们很怕他们比较生疏，所以我们每一个站我们都会去做检视，而且告诉我们的族人要怎么样去指挥执行这样的工作。好像刚刚他们在操作上面因为生疏嘛，有时候他会跑到另外的那个车道上面去，所以刚刚就是有调整啊，告诉他们一些必须要知道的一些工作的一个内容，这样他们在执行上面也比较方便。主要这次各个部落会执行这样的一个设这样的一个检测站，最重要是第一个回乡的人，我们必须要掌控住他的状况，还有就是外地的人进到部落他的整个身体状况，我想这个是我们唯一最重要掌控的。因为在这段时间，在这个部分我们一直很焦虑，也很恐慌的外地人进到部落里面到底有哪一些人，我们也没办法掌控，所以必须一定要设这个检测站，让我们所有秀林乡的乡亲能够安心守护我们自己的家园。由于出入口都要进行量体温十连制，对秀林乡公所的做法大家可以说是相当肯定。好，好不好？这个政策不错不错，保护大家辛苦了哈，疫情加油。现在几乎到每个部落几乎大家都会这样子做，很好啊。OK， 谢谢你们哦，辛苦了。随后，秀林乡长王玫瑰在民政科长何文正的陪同之下，前往秀林乡境内37处的出入口来视察大家执行的状况，同时也和工作同仁们加油打气。在疫情严峻的情况之下，大家一起来努力，共同守护自己的家园。记者熊永义求将报道。